大家好，我是 Zai， 今天我们来到全城瞩目的焦点 King George S Heights。作为首批 PLH 项目，它现在的进度已经完全改变了这一区的天际线。大家看这个惊人的高度，目前主楼已经接近封顶 Popping Out 阶段。数一下楼层，它已经向着最终的47层目标冲刺。最让人兴奋的是，这栋楼已经开始穿衣服了。大家看侧面，标志性的红色装饰线和白色外墙已经显现，这说明结构工作已经基本完成，施工重点已经转入外墙装修和窗户安装。住在这里，未来你拥有的不仅是美景，还有这种无可比拟的便利。我观察到现场的施工节奏非常紧凑，尽管地处市中心狭窄地带，但起重机的调度非常高效，进度完全在预料之中。我会持续为您守候在这座城市地标的身旁。你是这818A 的幸运业主之一吗？在评论区告诉我你买在几层。我是 Zai， 带你看懂每一次实地变化。下期见。